我们现在在太平，我们今天要走的是云嘉5连峰。耶！耶！我们要爬云嘉5连峰的话，可以导航到三元宫，这边有很大的停车场，大概可以停40-50台吧。车停在这里，我们就可以从这边出发。这是我们的新团员香香，刚刚看他在拉筋，我就觉得非常的，还没有拉筋，他只是在绑鞋带而已。好，我们今天有要求，我们要来做一些热旅社的一个记录，然后我们现在先来练习一下我们今天的动作。哒啦哒啦哒啦哒哒哒哒啦，对。我们来看一下今天谁会是老鼠屎。pose， 耶！这边是三元宫，登上口城这边。云嘉5连峰。耶！我第一次不是自己讲的，是他们帮我讲的。那我们今天会额外挂一个我们蛮喜欢的点，叫望风断崖。起点，那个路口。过来一点点，就有一个很舒服的平台，对，很舒服。哇！今天要走的云嘉5连峰南部的抹茶山、小百岳，中间会穿过非常漂亮的茶园，一整片绿绿的，绿油油的。我们走了一段产业道路之后，就会到我们的望风断崖。这边过去有个展望点可以看到云梯，是一个很好的展望点。但是现在天气有点不好，雾上来了。不然这边其实是我的一个拍点，可以在这边跟太平云梯合照，很可惜。然后这边上去就是太平山，很漂亮的茶园。打来打笑起来，2下，很好。1、2、3。跑山收阿吞。丢给他，丢给他！丢给他，丢给他！左，再一次，左，右，左，举手。OK。好，接下来就是要从离子角山到马鞍山，那应该是这段里面最累的一段，最漂亮的一段，因为会全程几乎躲在很漂亮、很宽阔的茶园。对。还是你是井底之蛙？对啊，绿色的井底之蛙。对。它是可以出来的吗？耶！哇，大家都有一种朦胧美。1、2、3。加油机！
哦，耶，嘿，啊，右左跳跳左左，果然跟我想的一样。哦，果然是质感路线的，没有包袱了，没有包袱了。好，我们现在在龙兴宫这里有一些可以休息的凉亭，然后走下去这边可以上厕所。有人放弃了，耶！呀，打屁股，呀！右左右左右左右右左。我们现在在2间3的休闲农场，我们在这边吃午餐，耶！哦，菜菜的耶。OK。我们就一个碗，这个，然后你们拿过来。吃饱了，我们接下来要去大尖山，耶！吃饱了，干活了。再来，再来，要开一点，手举高一点，很好，很好。进的没有，进的没有。哦，相当的有情绪价值。耶！我们从大尖山下来了，然后之后就是踢这个柏油路回去，其实也蛮漂亮的。哦，可以，很棒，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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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们回到登山口了，耶！哦，耶！回来了，耶！我们下山了，接下来就是耍废逛老街。太平老街这边最近唯一非常推的就是这间烤玉米，又便宜又好吃，一定要来吃，一定要来吃。干杯！耶！在呈现一个很莫名的仪式，突然不小心就变成邪教了。哇啦嘎啦巴啦啦啦啦巴啦哦，哇嘎啦布里啦巴啦哦。今天是我又忘了一件事情，林娇啊，第20次参加我们的乐旅行了，非常的感动。他现在是乐旅行 N01哎，谢文他。为什么不是我？为什么不是我？为什么不是我？谢谢嘉华，对，这里面还有他哎，有他本人。对，你要不要打开？耶，猜猜看嘉华是哪一个？这个是嘉华，对，谢谢。